试炼搁置多年，是因为不清楚独杖异动的原因。现在你提议重启拳手试炼，可是查明了异变的真相。长老，四年来阿尤在外调查，终于掌握了可靠的线索。虽然还需要进一步查证，但我相信离真相已经不远了。选拔拳手是村中头等大事，不可等闲视之。我知道，所以阿尤必须通过试炼才有资格担起这个重任。桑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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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昨天你又偷跑出去玩，看来又皮痒了是吧？啊，好险！昨天逃了长老的衣客去抓兔子，我就知道小巫铁定饶不了我。还好我一早就躲到外面来，不然又得挨打。人呢？臭小子，你给我等着！今天是小姑姑的法术课，现在回去简直就是自投罗网。哎，反正都出来了，不如打几只山鸡，拿回去还能哄哄小姑姑。桑友，你简直太聪明了，不愧是你。法术能和刷山鸡一样有趣，那我一定就不会再逃课了。哼哼，要真那样，我学起来保准比莫大哥还厉害。哟呼，四只山鸡了。哦，对了，再打一只送给苏温长老。我就不信抓不到你。村长又是独占拳手，不是应该忙得团团转吗？果然在这里。莫大哥，看我抓的山鸡肥不肥？你小姑姑在村里到处找你，你却跑出来玩？她天天逼着我学法术，太闷了，还是抓兔子和打山鸡好玩。拳手试炼没几天了，你有可能是下一任拳手，玩心要收一收。收什么呀？拳手肯定是你，我就是陪你进去逛一圈。法术，我不爱练。他一直都把我当成小孩，其实我也不比他小多少。要是我当上了拳手，那时候村里人就不会认为我还是个小孩子了。他也……哎，穆大哥，要是你当上了拳手，会不会向我小姑姑求亲啊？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哼哼，我看到你枕头下面是小姑姑之前给你绣的腰带。她给我们俩一人做了一根腰带，可从来没见你戴过。我还以为你弄丢了，没想到你那么小心地藏起来。你翻我东西！你小子！莫大哥，你真没眼光，看上个母老虎！臭
臭小子，给我回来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哎呦，莫大哥，我求饶还不成吗？求饶了，求饶了！莫大哥，又是这个梦。你醒了，师姐他们已经准备好了。好，我这就来。阿尤，怎么感觉你无精打采的？是昨晚没睡好吗？没事。时间不早了，出发吧。阿尤哥找到媳妇了吗？不知道。路没走出去。这不是阿尤吗？你会想家吗？我一定会通过拳手试炼的，连同你的意志一并完成。各位村中长老，四年前毒瘴动荡，以致拳手试炼一直未能完成。今日桑梅请求各位长老恢复选拔新拳手之仪式。准许。村中适龄者若有意成绩毒瘴拳手，需通过天赋测试才有参加试炼的资格。桑游，可愿参加试炼？我愿意。可还有人要参与试炼？你们，桑游，试炼者需互助进入天坑深处，由泉眼选择下任拳手。但如今只你一人，这种情况历代未见。可不可以让我们和阿游一起去？好吧。这次，特许你的朋友们与你同行。真的？但考验你必须独自完成。是。阿尤哥加油啊。谢谢你们。莫大哥，如果你在的话。在行动之前，我要先交代几句话。毒瘴拳虽有天下万解，但也有天下万毒，有不少毒物是外界前所未见的，若不小心会酿成大火，你们要紧跟着我，尽量不要触碰任何东西，以防发生意外。毒瘴泉眼在天坑底部最深处，这里只是通向泉眼的第一层。天坑周围长着很多药草，只要小姑姑允许，就可以下来采药。不过也仅限于这层，再往下，可就不是闹着玩的了。师姐的剑。
来吧。费力啊，莫要大意。好像有什么被困在里面了，我来。跑得好快啊！既然救出来了，那我们就继续赶路吧。刚刚那是什么东西啊？速度太快了，我都没看清。是鹿。鹿？我好像看见它身上挂着，会是爷爷说的那个吗？别躲啊！